中美金融工作组15号至16号在上海举行第5次会议，将重点讨论宏观经济、金融稳定、国际货币基金组织治理和资本市场问题等议题，被视为中美双方保持沟通、共同应对全球经济挑战的重要一步。参加此次中美金融工作组会议的美方代表团，由美国财政部国际金融事务助理部长布伦特·尼曼带队，由美联储及美国证券交易委员会的官员共同组成。值得一提的是，出席此次会议的人员包括美国财政部副部长梁内利，他曾在美联储任职，是金融稳定方面的专家。尼曼透露，双方计划在此次工作组会议上讨论金融稳定、跨境数据相关议题、贷款及还款，以及一旦出现金融压力能够采取的加强沟通的具体措施。此外，尼曼还强调，这次会议是在美国总统拜登和财长耶伦的指示基础上进行的，即在负责任地管理美中关系的同时，建立持久的沟通渠道。美方代表团出发当天，美政府表态称，此举是为了努力维持世界2个最大经济体的关系稳定。据消息人士透露，会议的议题可能还涉及与中国人民银行的货币互换安排。过去一段时间，中国央行和其他新兴市场和发达市场国家达成了一系列货币互换协议，推动人民币国际化步伐。外界还注意到，近期美国一方面炒作所谓中国产能过剩问题，在新能源汽车等方面发难，另一方面则酝酿大幅度降息，导致全球金融市场出现严重波动。中国社会科学院美国研究所助理研究员杨水清对深圳卫视表示，除了传统的金融稳定问题外，中美双方预计还会就这些存在分歧的领域展开讨论。那我们的衡量指标和维度其实跟他们的维度是不一样的，双方也可以在这一次上展开坦诚的交流，这样的话可以更好的理解对方。更多的是想从经济问题出发来稳定中美关系，包括说在一些跨境结算呀，然后一些共同的公共事务上做一些合作。中美双方2023年9月商定成立经济领域工作组，包括经济工作组和金融工作组。其中，金融工作组由中国人民银行和美国财政部副部长级官员牵头，主要讨论货币和汇率等相关问题。2个工作组就经济、金融领域相关问题加强沟通和交流。深圳卫视注意到，这次会议是中美金融工作组成立以来的第5次会议。去年11月以视频方式举行了第1次会议。有分析指，成立1年来，中美金融工作组保持着2至3个月一次的高频率沟通，体现出中美双方为改善关系并保持对话渠道畅通所做的努力。由于中美金融工作组等对话机制是在拜登政府时期建立的，杨水清进一步分析指，拜登退选后，美国大选的不确定性也将给中美对话机制带来诸多变数。比如说共和党特朗普他们这边上台，也有可能对于这种已有的机制会是一个重新再谈的一个过程，不一定会延续这个机制。当然，如果是哈里斯的话，很可能这个机制可以延续下去，按照2到3个月的频率定期开展沟通和交流。但客观来说，这个机制的实际成效和最终的一个目的，可能需要一个更长的维度去评估。中美财经团队保持沟通的同时，美国国内也传出反对限制对华技术出口的声音。据报道，来自加利福尼亚州的民主党籍国会参议员亚历克斯·帕迪利亚、众议员佐伊·洛夫格伦13号向美国商务部主管出口限制的官员致信，表示美国如继续加码出口限制措施，只会使第三国竞争对手受益，让美国企业遭受重大损失。2名议员要求，在美国商务部能充分证明相关政策不会损害美国在先进半导体和半导体制造设备领域的竞争力之前，拜登政府应先暂停实施新的对华技术出口限制。美国此前向包括荷兰、日本、德国和韩国在内的盟友施压，要求他们进一步收紧对中国获得半导体技术的限制措施，但遭到一些国家的抵制。有分析指，美国议员就对华技术出口限制致信商务部，反映出加州对拜登政府半导体政策的不满。值得一提的是，加州是美国顶级芯片制造设备企业泛灵集团应用材料公司和科雷股份有限公司所在地。
针对半导体先进芯片这一块，就不断的在压缩这个对华出口的范围，所以实际上真正的受损是美国的高科技企业，因为它会失去一部分中国市场，并且你失去了之后，很可能这部分市场会被美国之外的，比如说欧洲呀、日韩呀这些国家来填补，这个钱没有赚到你兜里，反而赚到别人兜里去了，所以他们肯定对于企业端来说是肯定不愿意的。外界注意到，美方无理打压中国企业的行径根本站不住脚。日前就有消息人士透露，美国五角大楼决定将中国激光雷达制造商何赛科技从其所谓与中国军方关联企业的黑名单中移除。原因在于其认为这家全球最大的电动汽车激光雷达制造商不符合被列入黑名单的法定标准。美国国会于2021年通过立法，要求五角大楼编制所谓与中国军方关联企业名单。该法案就是针对在美国运营的中国企业。今年5月，何赛科技正式起诉美国国防部，要求将其从所谓名单中移除。了解五角大楼上述最新决定的人士表示，美国政府律师担心，根据2021年立法中概述的标准，将何赛科技列入黑名单的理由可能经不起法律审查。我觉得首先能说明一点，就是我们的企业在被美方不断制裁的过程中，它对自身形成了一个所谓的防御和保护机制。那这家公司它实际上在5月份的时候就起诉了美国的国防部，认为它的指控是不属实的，所以存在指控，那按照美国的流程，法院就要进行对这个事情进行一个审理，所以国防部他也会重新去思考他的行为，就是我把一个企业加入到黑名单，它的背后的这个依据是不是经得起推敲？如果经不起推敲，别人一旦起诉的话，他可能就会容易陷于一个比较被动的一个局面。不过，值得注意的是，美国国防部拒绝证实或否认将该中企移出黑名单的消息，称其无法对正在进行的诉讼发表评论。而据2位知情人士透露，美方可能尚未做出最终决定。对此，何赛科技强调，美国国防部将其列入名单的决定是错误、不公正且缺乏依据的。公司所有的激光雷达产品都严格限于并仅限于商用和民用，且何赛与任何国家的军方都没有关联。中国驻美大使馆也表示，乐见美方纠正歧视性做法，为中国企业提供公平、公正、非歧视的营商环境。有舆论指出，今年1月，美国防部将何赛科技列入了黑名单，现在该企业又被从黑名单中移除，对美国国防部来说是令人尴尬的反转。有分析指，五角大楼任何移出黑名单的举动都是为了挽回面子，但将何赛移出黑名单可能会更加谨慎，从而避免让法律裁决危及整个黑名单进程。实际上，这不是美国防部第一次在给中企列清单的问题上陷入尴尬境地。2021年，在法院裁定没有足够证据证明能将中国智能手机制造商小米列入黑名单后，美国防部将其从黑名单中移除。双向的反馈机制搭建起来了，我们的企业会针对不合理或者是不属实的这种污名化的一些认定，会进行一个回应，然后按照司法程序，按美国的那一套规则来保护自身的权益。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好的开端。日本首相岸田文雄宣布弃选一事，引发国际社会广泛关注。谁将接棒岸田？日本的外交政策是将延续，还是会迎来新变化？外界众说纷纭。而就在8月15号，日本投降日，包括岸田在内的多位日本政客仍拜鬼送礼，遭到中韩等多国谴责。今年8月15号是日本宣布无条件投降79周年的日子，但直到今天，一些日本政客丝毫没有反思和悔改，继续鼓吹右翼思想。15号上午，日本官方在东京武道馆举行所谓悼念仪式，日皇德仁和皇后雅子带领在场4000多人默哀。前一天刚宣布弃选自民党总裁的日本首相岸田文雄也出席仪式，并跟过去2年一样，在致辞中并无提及日本对亚洲各国的加害责任。同时，岸田还以日本自民党总裁的名义，通过代理人自费向靖国神社供奉了名为玉串料的祭祀费。自2021年担任日本首相后，这已经是岸田连续第3年在8月15号这天向靖国神社供奉玉串料。近年来，除了日本前首相小泉纯一郎和安倍晋三分别于2006年和2013年以在职首相身份拜鬼外，只送礼不上门，被认为是日本在职首相的一种权宜之计。
此外，当天包括日本防卫大臣木原忍、经济再生担当大臣新藤义孝、经济安全保障大臣高市早苗、前环境大臣小泉进次郎、前经济安全保障大臣小林英之在内的多名日本政客以及近80名跨党派国会议员，则亲自前往靖国神社拜鬼。日本靖国神社供奉着以14名甲级战犯为首的上千名二战战犯，他们曾经给包括中国、韩国、菲律宾等在内的多国带来深重灾难，罪行累累。韩国外交部发言人15号发表谈话称，韩国政府对此深表失望和遗憾，敦促日本领导层正视历史，并通过实际行动对历史进行反思。中国外交部发言人林健15号表示，日本一些政要在靖国神社问题上的所作所为，再次反映出日方对待历史问题的错误态度。中方已向日方提出严肃交涉，表明严正立场。有分析指，多名日本高官到靖国神社送钱拜鬼，有着十分现实的盘算，意在利用日本政坛阴魂不散的右翼思潮，捞取政治资本。特别是在岸田弃选后，纷纷为各自的政治版图铺路，也反映了这个岸田内阁的苟延残喘。因为他已经表示不参加下个月的总裁选，所以岸田内阁也是到本月底可以说是名存实亡，还去参拜靖国神社。那么反映出他们骨子里的这个对战争的这个一个认识和态度。岸田文雄宣布弃选一事引发国际社会关注。美国白宫网站发布了一份总统拜登的声明，对即将卸任日本首相的岸田大加赞赏，称其将美日同盟推向了新的高度，还帮助建立了包括韩国在内的更紧密的美日韩三边关系等。有观察就指出，拜登这份声明其实提及的内容本质上还是聚焦在美国利益方面。在岸田主政的3年中，全球地缘政治紧张局势急剧升级，而岸田在此期间采取多项措施，彻底改变了战后日本安保政策、对华对美关系等，不仅明显在中美间选边站队，还渲染炒作所谓台湾有事就是日本有事。因此，外界对于其继任者金秋上台后将继承岸田路线还是调整方针高度关注。目前，在潜在自民党总裁人选中，前防卫大臣、自民党前干事长石破茂的支持率最高，约28.4%；小泉进次郎次之，约12.7%；高市早苗为10.4%，而数字大臣河野太郎、外务大臣上川洋子的支持率均不足1成。被认为是接棒热门人选的石破茂，在岸田宣布消息当天就召开记者会，明确表示自己有意参与竞选。而石破茂当时正率领一个日本跨党派议员团窜访台湾，对此外交部发言人林健回应称，中方坚决反对建交国同台湾进行任何形式的官方往来，已就此向日方提出严正交涉。中国驻日本大使馆发言人也强调，如果日方一些人心存染指台海的幻想，妄图阻挠中国统一，必须为此付出沉重代价。据悉，石破茂此行主要目的是就中国大陆动向以及加强所谓日台关系与民进党当局交换意见。值得一提的是，当被在场媒体问及未来两岸若爆发冲突，日本未来首相是否应有所表态，甚至予以协防时，石破茂拒绝正面回答，并表示我们现在希望全力以赴去思考如何避免这个事态的发生。日本舆论认为，石破茂希望借窜访台湾积累自己的政治资本。这个上台反映出他一个政治的投机性，为了赢得自民党内的支持以及日本部分右翼势力的支持，所以高打台独牌。但在另一方面呢，他也主张和中国维持友好的关系，推动经贸的发展。对南京大屠杀以及慰安妇这个问题上，他也表示了一定的认同，主张不能否定这个事实。所以总体来说，他是主张对华展开积极的外交，但另一方面坚守美日同盟。尽管石破茂的呼声最高，但日本国际问题研究所客座研究员纳喜认为，石破茂可能很难担任领导职务，因为他在自民党内部并不受欢迎。而日本过去所谓的密室政治依然存在，党总裁选举不在于看候选人具体哪方面的能力更强或者支持率更高，而是更注重派系关系。至于另一位较为年轻且因父亲是前首相小泉纯一郎而人气较高的小泉进次郎，目前并未就涉华议题发表明确看法。不过，自2009年任众议院议员以来，小泉每年8月15号都会前往靖国神社参拜。
而高市早苗则是明确亲台的日本政客。2021年参选自民党总裁时，高市就对日本媒体表示，台湾若有突发事件，对日本将是一种威胁，日本和美国需要做出周密反应，包括行使集体自卫权。而对于日本外交的思考，高市认为美国是最可靠的伙伴，日本的外交基石是日美同盟。此外，他还曾明确表态，若成为首相将继续参拜靖国神社。而同样于2021年参选自民党总裁的河野太郎则表示，如就任首相则不会参拜靖国神社。河野太郎拥有丰富的内阁经验，曾担任外务大臣及防卫大臣。2019年，河野任外务大臣时曾来华访问，并与王毅共同主持第5次中日经济高层对话，双方还共同出席中日青少年交流促进年开幕式。河野太郎的父亲河野洋平是日本自民党内著名的知华派外交家，主张对华友好，并深刻反省战争责任问题。在内阁官房长官任内，曾发表著名的河野谈话，为2战时期慰安妇问题道歉。不过，有日本学者指出，河野太郎的外交理念与其父并不完全一样，而是与日本前首相安倍晋三更为接近。河野太郎曾表示，日本应该加入由美国主导的五眼联盟，且对中国的崛起表示担忧。日本大东文化大学社会学部教授野岛刚分析，这些人选无论谁当上首相，在对美、对华及处理日本与台湾的关系问题上都不会有太大的变化。因为自民党本就是亲美政党，且目前日本较明确的战略方向就是要防止中国的影响力扩大。日本上智大学政治学教授中野晃一也认为，在当前的日本国内外政治气候下，很难找到特别亲中的自民党领导人。他直言，如何决定日本的外交政策，更取决于11月的美国总统大选，而不是自民党总裁的选举。所以，日本的这个外交、防卫政策以及它的国内的各方的政策，它有一个惯性，我们不能期待它会有所很大的改变。日本首相执政党自民党总裁岸田文雄宣布不参加9月举行的该党总裁选举。那么，这将对中日关系以及亚太局势产生什么样的影响呢？其实，过去20-30年来，虽然自民党在日本政坛上一党独大的地位牢不可破，但是日本首相一职却是乱哄哄，你方唱罢我登场，换得比走马灯还要勤。而且每换一个日本首相，外界都会问同样一个问题：它将会对中日关系与亚太局势产生什么样的影响？然而，最终的结果却是，无论是中日关系还是亚太局势，都在继续沿着过往的轨迹运行。由于岸田文雄出生于自民党中的派阀之一红慈会，红慈会曾经被认为是自民党中的鸽派，素来主张对华友好。再加上2016年，岸田在安倍内阁中担任外相的时候，曾经访问过北京，并提出了所谓的符合新时代的中日关系构想。外界也曾经对岸田主政下的中日关系和亚太局势充满了期待。然而，当3年前岸田真正成为日本首相之后，日本在外交政治上却仍然是跟在美国后面一步一趋，成为了美国印太战略的打手和的马前卒。中日关系也因此而持续在低位徘徊。这背后的原因其实非常简单，那就是形势比人强。中日关系与亚太局势已经被3重形势牢牢地给固定下来了。其一是2战结束之后，美日构建的军事同盟关系已经将日本和美国牢牢地拴在一起了。这也就意味着，无论是在外交还是在安全政策上，日本只能为美国的马首是瞻。第二，中日之间的根深蒂固的历史矛盾与现实领土主权纠纷，再加上日本对中国崛起的恐惧心态，决定了日本只能抱着美国的大腿来防范中国。第三，近年来由美国主动在区内挑起的意识形态新冷战与阵营对抗态势，也决定了日本只能跟在美国后面选边站队。这3重大形势不仅历任日本首相改变不了，甚至连美国总统都改变不了。就算是擅长砸烂旧秩序的特朗普，对此都无可奈何。特朗普废除了奥巴马的亚太再平衡战略，却搞了一个印太战略取而代之。特朗普废除了奥巴马的 TPP 协议，日本却搞了一个 CPTPP 协议取而代之。更何况，岸田这次黯然下台，并不是因为选民对其外交政策不满而导致的，而纯粹是因为日本国内的经济问题与自民党的黑金政治问题。光从这个角度上来说，
岸田的继任者上台之后，也不会擅自改动其联美抗华的外交战略。我们看到日本自民党前干事长石破茂已经表明了参选意愿，那您认为石破茂接班岸田的可能性有多大呢？我注意到，在当前有意角逐自民党总裁与日本首相一职的自民党大佬当中，石破茂在日本全国性的民调当中支持率的确是最高的，而且是遥遥领先于排在第2位的日本前首相小泉纯一郎之子小泉进次郎。然而，这并不意味着石破茂已经是稳操胜券。要知道，石破茂过去曾经4度参选自民党总裁一职，而且也都是名望非常高，但最终都是功败垂成。同样，在3年前的自民党总裁选举当中，河野太郎的民调也是遥遥领先于岸田文雄，并且得到了石破茂的支持，但最终的赢家却是岸田文雄。这背后的原因就在于，最终决定自民党总裁选举结果的，并不是全国性的民调，甚至也不是党内的党员支持率，而是自民党内的派阀政治。屡败屡战的石破茂这一次能否成功问鼎自民党总裁与首相大位，首先要过的第一关，就是要获得20位自民党国会议员的联名推荐。这20位自民党籍国会议员则分属于不同的派系，而缺乏党内派系的支持，恰恰是石破茂最大的弱点。当然了，或许有人会说，由于岸田已经在今年初宣布解散了自民党内的派系，所以派系问题已经不会成为石破茂参选的障碍。我认为这种想法就过于天真了。要知道，物以类聚，人以群分。在日本的政治生态当中，只要有人群的聚集，就一定会有不同的意识形态与价值观念，就一定会有不同的政治权利和政治利益的分配问题，同时就一定会因此而产生不同的政治派系。因此在日本政坛上，自从政党政治诞生以来，所谓的派阀政治就如影随形，伴随着各大政党。只不过自民党内的派阀政治表现得尤其突出而已。岸田要想彻底解散自民党内的派阀政治，除非解散自民党，或者说是除非取消掉日本的政党政治，否则根本就做不到。那针对石破茂的窜台行为，中国外交部发言人林健表达了坚定的反对态度。您对此又作何评论？我认为石破茂带领由1众议员组成的思考日本安全保障议员智慧登岛行为本身就违反了中日建交的基础原则和前提条件，对此中方当然要表达原则性的反对态度。不过非常有意思的是，由于石破茂被认为是有着非常明显的亲台立场，再加上这次登岛的时候正好碰上岸田宣布不会角逐连任，而石破茂不仅趁势利用身在台湾地区的机会宣布了有意角逐这一职位，而且还被认为是最热门的人选。按理在这种情况下，他应该会趁机在台湾问题上表达更为激进的立场，以为自己争取更多的选票支持。然而最终的结果却让赖清德当局大失所望。首先，在回答是否认同安倍提出的台湾有事就是日本有事这一主张，以及在台海爆发战争的时候是否会全力协防台湾这些尖锐问题的时候，石破茂却是顾左右而言他，说眼下的任务是要全力避免台海爆发战争。其次，在回答日本是否也应该像美国那样制定一个所谓的与台湾关系法的时候，石破茂只给了一个否定的回答。他说，我个人并不认为有这个需要。除此之外，石破茂还表示会将自民党与民进党的交往控制在干事长以下的层级。那么值得注意的是，此前曾经多次失言要武力协防台湾的拜登以及一些美国政客，最近在这方面也开始变得谨言慎行起来了。我认为石破茂的表态显然是跟美方保持了一致，而美日在是否协防台湾问题上之所以同步往回收，背后的原因又在于对台独金孙赖清德缺乏必要的信任，担心在就职仪式上做了台独自白，以及提出了两岸互不隶属这一新两国论的赖清德会在台独的道路上越走越远，
甚至是失去控制。近日，美英澳再次签署协议，允许美国和英国将敏感的核材料以及相关技术转让给澳大利亚。根据协议，澳大利亚需要负责储存和处置核动力装置所产生的乏核燃料和放射性废物。这一举动引发全球关于核扩散的担忧。对此，中国外交部发言人林健表示，中方呼吁国际社会严肃看待美英澳核潜艇合作对不扩散核武器条约的冲击。美英澳三国为何执意这么做？相关计划又将给地区安全局势乃至世界和平带来怎样的风险？来看看报道。12号，澳大利亚副总理兼防长马尔斯称，澳大利亚上周在华盛顿与美英两国签署了核动力潜艇合作协议，并于当日提交给了澳大利亚议会。该协议允许三国交换核材料及核信息。马尔斯表示，该协议是澳大利亚海军装备核动力潜艇的关键一步。外界观察指，该协议的签署代表美英澳三国在2021年达成的联盟安全协议正进入实质发展阶段。根据协议，澳未来潜艇推进系统所用的核材料将以完整焊接好的动力装置形式从美国或英国运送至澳大利亚。此外，运送过来的核动力装置所产生的乏核燃料和放射性废物将由澳方负责储存和处置。值得注意的是，协议要求澳大利亚保证不因运送给其的材料出现的任何核风险而要求美英两国承担责任。美国智库哈德逊研究所预测，澳大利亚将至少从美国采购8艘弗吉尼亚级核潜艇。而美国海军长期以来坚持采用浓度超过90%的武器级铀235作为舰用核反应堆的燃料，英国也采用同一做法。有观察指，虽然高浓缩铀作为核燃料可以缩小核反应堆体积并减少更换核燃料的次数，但此举将构成严重核扩散风险。此外，国际原子能机构现有保障监督体系无法实施有效保障监督，国际社会对相关条款的解读和适用也存在巨大争议。外交部发言人林健在14号对此表示，美英澳核潜艇合作损害维护地区和平和安全的努力。三国拼凑三边安全伙伴关系，推进核潜艇及其他尖端军事技术合作，刺激军备竞赛，冲击国际核不扩散体系，挑动集团政治和军事对抗，破坏地区和平稳定。中方和有关地区国家已经多次表明严重关切和坚决反对。表面上来看，澳大利亚似乎给出了一些解决问题的方式，包括与国际原子能机构来进行沟通，保证自身所获得的反应堆当中的核燃料不会被用作军事用途。但是现在很明显，就监督保障机制，这其实是一个先例。应该说，国际原子能机构一方面希望能够进行保障监督，但同时具体的方式方面仍然在探讨的过程当中。对于国际核不扩散机制，对于国际规则造成的这种冲击，是一个很坏的先例。那么未来后续的影响可能会进一步的发酵，对于世界的安全产生更多的负面的影响。对于澳大利亚购买英美的核潜艇，其国内一直有反对声音。根据美英澳合作协议，澳政府曾打算在澳东部的肯布拉港修建核潜艇基地，但在澳工会和环保组织的强烈反对下，澳政府至今未做出最后决定。澳大利亚前总理保罗·希廷近日在参加访谈节目时，抨击美英澳三边安全伙伴关系是历史上最糟糕的协议。They're going to have American bases all around Australia, American bases, not Australian, but all around Australia. So AUKUS is really about, in American terms, the military control of Australia. The Albanese government and their policy is likely to turn Australia into the 51st state of the United States. 澳大利亚认为，当前的美国的做法是希望能够与地区盟友之间进一步的绑定，而在绑定的过程当中，以所谓的核潜艇为诱饵，表面上来看是希望增强澳大利亚的军力，带给澳大利亚安全，但是其背后的真实意图是在绑定的过程当中，让澳大利亚为美方发挥更多的作用。尤其是当澳大利亚拥有了核动力潜艇之后，美国当然希望用在南海，使澳大利亚能够分担美国的军事战略的成本，而此时对于澳大利亚来说，并没有获得直接的安全方面的收益，反而是有更多的发生冲突的这种风险。再来关注美国大选，眼下美国副总统、美国民主党总统候选人哈里斯的热度正在持续上升。最新民调显示，在美国7个关键摇摆州里，哈里斯在其中6个的支持率都超过了美国共和党总统候选人、美国前总统特朗普。眼见自己的民调优势逐渐消失，特朗普15号举行2周以来第2次记者会，能否重新吸引选民的关注？而哈里斯团队也将在16号公布其竞选经济策略的细节，外界对此有何观察？来看看报道。
当地时间14号，美国一项最新民调结果显示，哈里斯与特朗普正面交锋中以48%比47%的微弱优势领先。但在7个关键摇摆州的民调中，哈里斯在其中6个州的民调赢过特朗普，包括亚利桑那州、佐治亚州、密歇根州、北卡罗来纳州、宾夕法尼亚州和威斯康星州。而特朗普只在内华达州以3个百分点的优势保持领先。至于5月份的一次关于拜登和特朗普的摇摆州民调相比，哈里斯已经缩小了与特朗普的差距。当时的结果显示，拜登在所有摇摆州都落后于特朗普。当天，另一份民调显示，近1半的美国人表示，致力于民主和遵守纪律等领导人特质更适合描述哈里斯。相比之下，只有30%的美国人如此形容特朗普。不过，民调也显示，美国人在经济和移民等关键问题上不太信任哈里斯。经济方面，45%的受访者认为特朗普有可能处理得更好，而选择哈里斯的比例是38%。在移民问题上也存在类似的差异，独立选民在经济议题上信任特朗普的比例几乎是哈里斯的2倍，而在处理种族平等、堕胎政策和医疗等相关议题上，哈里斯则比特朗普更有优势。在民调优势几乎消失殆尽之际，特朗普计划于当地时间15号下午，在他位于新泽西州的高尔夫俱乐部接受媒体提问。分析认为，此举旨在团结支持者，并通过即兴的公开露面再度吸引媒体关注。特朗普还在其竞选行程中主打经济议题，直戳哈里斯软肋。他14号在北卡罗来纳州的一场演讲中表示，如果他胜选，美国人的财务状况会更好。他还指责哈里斯在担任副总统期间没有解决通胀和高物价问题。Couple of days ago, and we will have no tax on tips. I said that was my plan. Not only didn't she, I mean, they came up with a plan to go after all these people violently. Then one day she just uttered that sound, but she'll copy a lot of other things too. 特朗普还承诺，如果返回白宫，他将立即开始刺激国家经济发展，美国人的收入和储蓄将再次开始增长。With 4 more years of Harris, your finances will never recover. They're never going to recover.Our country will never recover. 在为共和党造势的同时，特朗普仍不忘对哈里斯进行人身攻击。What happened to her laugh? I haven't heard that laugh in about a week. That's why they keep her off the stage. That's the laugh of a crazy person. I will tell you, if you haven't known it, it's a crazy. 特朗普对哈里斯的持续攻击也引发美国国内的担忧。分析认为，如果特朗普在11月选举中失利，恐怕会重蹈2021年的覆辙，再次耍赖质疑选举结果。针对特朗普的攻击，哈里斯近期的竞选造势主题则致力于增强民众在经济方面对他的信心。16号，他将在摇摆州北卡罗来纳公布经济计划细节，重点在于缓解选民对通货膨胀的担忧。据消息人士透露，他的计划包括降低中产阶级家庭的医疗保健、住房和食品杂货成本，并打击企业哄抬价格。被宣布为哈里斯选举搭档的明尼苏达州州长蒂姆·沃尔兹近日举行了其首场个人竞选活动，同样主打经济议题。If each of us does an extra shift, an extra hour, a little bit more, we get to wake up on that morning after the election and know that the work we did transformed the lives for millions.Transform generation. 沃尔兹14号还表示，他已同意于今年11月1号与共和党竞争对手万斯在纽约进行电视辩论。另一边，作为特朗普选举副手的万斯也正努力向美国中产阶级宣传共和党的经济政策。We're going to take back the White House. We're going to restore American manufacturing. We're going to restore our whole country, and it's going to start right here. 美国大选进入白热化阶段，驴象两党候选人都在密集攻击对手。那么您对此有何特别观察？下周呢，民主党将会在芝加哥举行全党大会，正式提名哈里斯作为民主党的总统候选人。那么哈里斯本人以及民主党的一众大佬呢，都将会发表演说。可以预料，此前共和党大会火力全开攻击竞选对手的一幕又将重演。只不过呢，这一次特朗普阵营会成为标靶。特朗普上月参加共和党大会，因为刚刚在枪击事件中惊险逃生，他耳朵包着纱布上台，将自己吹嘘成所谓的天选之人。那么以当时的舆论声势和民调分析，甚至有媒体放出了美国大选也已结束的这样的预言。但是呢，正是在共和党大会结束的那个周末，现任总统拜登宣布退选，哈里斯被推上了前台。从过去3周的这个态势发展来看，哈里斯他入局，至少逆转了民主党的落后选情。在全国民调、关键州的民调、竞选经费筹集，乃至是选举造势会
参加人群的规模等等这些个五花八门的指标上，实现对特朗普阵营的追赶乃至反超。目前呢，哈里斯他的全国民调领先特朗普，但是呢，当年希拉里就是赢了选民票，但是呢，输了选举人票，最后败给了特朗普。因此，专家普遍认为，决定今年美国大选赢家的，一定还是关键摇摆州的投票结果。目前在7个关键州中，2位候选人是互有胜负。我个人分析，目前呢，美国选战正在重回军事，谁都有赢的希望，也都有被击倒的可能。下周揭幕的民主党大会，包括接下来的特朗普与哈里斯的电视辩论，会不会有助于打破这样一种军事，或者呢延续激烈的缠斗，乃至会不会再度发生类似特朗普耳朵中弹这样的黑天鹅的事件，值得密切关注。毕竟呢，今年这个美国大选年，美国政坛发生的没有最奇葩，也只有更奇葩的一连串的非常事态，已经单手是数不过来了。很值得关注的是，就在周三，特朗普他在关键摇摆州之一的北卡罗来纳州发表竞选演说，他的设定的话题聚焦经济。我个人认为最值得注意的一点是，特朗普他在演说中强调，经济是今年美国选民的头号关切，而特朗普选战的策略现在也在因应选情的变化做出相应的调整，也就是要聚焦拜登政府的所有的经济政策，将它打包冠名为所谓的 Kamala Economics， 也就是所谓的哈里斯经济学，作为特朗普头号的攻击标靶。那么无论驴象联党，他们呢都是信奉所谓的强势竞争，决定国家竞争前景的它是经济，而决定最终大选走向的也是经济。就像美国总统克林顿当年上台所成功喊出的那句竞选口号 "Stupid, it's economy"， 笨蛋是经济。